做点心，自己动手最开心。欢迎收看今天又点心做点心，我是主持人伟瑜。我们今天呢又要教大家做好吃的蛋糕了，而且呢这些蛋糕的材料，其实你可能只要从冰箱把它收集出来呢，就可以变成今天我们要做蛋糕的材料。到底是什么样的材料这么的日常，但是你又常常忽略它呢？赶快来欢迎今天的点心老师，欢迎的是杰明老师。嗨，伟瑜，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杰明老师，这个材料我发现你开材料表给我的时候，我家里都有。可是买一罐回来啊，其实你大概只有用那么一两次，接着你就把它冷藏在冰箱里面，都忘了它的存在。是，好浪费哦。对。所以就是今天就是设计起来，就是让大家就是在冰箱，就像伟瑜讲的，深埋在里面的东西，就是可以拿出来用。因为我相信就。大家的冰箱都塞很满，有时候都会忘记说冰箱里面都是到底塞了什么东西。对，但这些食材真的都非常容易找得到。哦，所以我们今天说的那个容易深埋在冰箱里面忘记它存在的是什么东西？枫糖浆。枫糖浆不都是拿来淋那个松饼啊？对。所以你知道我会买，就是有时候心血来潮，就家里有那个信用卡办了，然后送个松饼机，所以呢就去买了松饼粉回来，想说上面要淋个酱啊，买个枫糖浆好了。就这样做了一次之后，它就被放在冰箱里面。对。原来它可以做蛋糕哦。对。就是我们把枫糖的这层次拉出来。那其实枫糖是加拿大的这个就是很有名的这个材料嘛。那我觉得它有分很多很多不同的风味。那只是台湾我们就是大家比较习惯的是在早餐的时候去吃枫糖。对。那么但是在欧美的国家，其实枫糖是可以拿来做蛋糕的。哦，就是他们这样子用的，是不是在这个欧美国家？我有吃过，然后后来我就是这一次特地就是加上一些台湾的一些食材，然后还来变成是台湾人应该会喜欢的一个口味。哦，而且我们今天呢，除了枫糖之外啊，我们还要融合了一些坚果的材料在里头，没错，对不对？所以赶快来看一下，我们今天要教大家做的枫糖核桃蛋糕所用到的材料有哪些喽。枫糖核桃蛋糕食材有枫糖浆1/2杯、酸奶1/4杯、砂糖1/4杯、全蛋3颗、低筋面粉1/2杯、泡打粉2小匙、盐巴1/4小匙、橄榄油1/2杯、核桃1/2杯、香蕉1根。好，所以我们看到所有材料的部分哦，这个就是枫糖，对不对？对，颜色比较深，然后它跟我们一般的蜂蜜啊的那个材质也不一样，它其实比较流质的状况，对不对？它在运用上面跟蜂蜜跟焦糖的这种糖浆类不一样吗？不太一样，因为蜂蜜的话就是它的浓稠度比较高哦。那记得上次就是有一集跟大家介绍的是蛋糕里面加蜂蜜，那需要用一个隔水的温度，让蜂蜜比较好溶解在就是我们的蛋糕面糊里面。但是枫糖的话就是不用，因为它的流质性就像伟瑜讲的，它的比较流动，比较水，对，比较水，那就不用担心在这个过程当中。那焦糖的话呢，就是会怕太甜，啊，或是说你自己在煮的时候，有时候会变成就是太苦，煮过头。煮过头，太焦了，对。但是枫糖的话，就是运用在这边的话，就是枫糖它就是那个味道。你有自己喜欢的牌子，又或者是说你自己喜欢的特定的哪一个，那或者是你去加拿大玩的时候，你买了很大一罐枫糖，对，我觉得都可以使用在这边，就可以来运用，对不对？好，然后另外我们看到除了枫糖之外，还有要用到的一个材料是这个酸奶。酸奶为什么要用酸奶？因为用酸奶的话呢，可以让就是蛋糕就是变得很湿润。对，因为今天的话呢，就可以大家可以。发现了，就刚刚的材料表里面是没有奶油的。对，那这个蛋糕还是希望吃起来是比较湿润的。那所以就是用酸奶来就是增加它的湿润感，那也会就是去掉就是蛋糕的一个比较重的一个口，就是油腻的一个味道。可是酸奶我要去哪里比较容易找得到？酸奶的话，其实现在的大型的超级市场你都可以买得到。那如果真的就是你突然没有酸奶，但你家附近有便利商店的话，你可以用原味的优格。哦，优格不是用优酪乳，是要用优格。用优格，因为优酪乳的话，就是你会变成全部的话都是液体的，就太水了。对，太水了，是不是？所以如果真的没有的话，可以用原味的优格。但是如果是酸奶的话，还是大型超市还是很容易找得到酸奶。而且提醒大家哦，我们是酸奶
是这个就是正常然后安全的情况之下发酵好的，不是自己家里牛奶放到酸掉。哦，对对对对，不是不是不是，这个大家要这个辨别清楚哦。对，好，然后呢，接下来其他的材料其实都很简单，对不对？就是你家里可能都会有的，尤其是你家里可能也一定会有这个，外面有一点黑掉的香蕉，对，它其实也是做点心很好的一个食材哦。没错，它比整个就是皮还是黄的还要好，为什么？因为它会多了一个莱姆酒的香味啊。对，真的吗？就是切开来以后。哦，对，有时候我们就是特地为了就是要增加蛋糕的一个香气哦，那我们会把就是香蕉买回来，然后我们放在冰箱，让它皮整个都变黑掉，但是香蕉肉本身不会变黑，只有皮会变黑，那个出来的就是做出来的甜点香蕉味会更香更浓，是这样子哦，是，而且你就不用担心家里会有很多很多的果蝇，飞来飞去的，对啊，对，因为你就可以放在冰箱里面，然后让它皮变黑，哦，所以是让它放在冰箱。里头，然后外面变黑，里面却不会太熟太软烂，新鲜的反而还没有那么的香哦。这也是一个诀窍，教给大家哦。对，好，然后接下来呢，我们就开始动手制作我们今天的这个核桃枫糖蛋糕了。好，第一个步骤要做什么？第一个步骤呢，就是预热烤箱。然后预热烤箱。对，好，今天要预热在几度？180度，然后上下火。上下火都是180度。好的，烤箱预热完成了。那第二个步骤呢，就是我们把就是干性的材料，就是面粉，我们先过筛。其实面粉类的东西就是一定都要过筛的，就是再次提醒大家，所以泡打粉也要过筛。是的，都是因为就是怕就是结粒，那面粉经过就是空气了以后，它的分子就会变大，那也是就是可以让就是蛋糕的体积膨大的原因之一哦。好，就我们把粉类呢要记得先过筛。今天非常的简单，就是分一锅的是就是粉类的材料，那另外一锅就是湿性的材料，就这样子。哦，所以今天要两个搅拌盆就对了。对，今天就两个搅拌盆，然后还就是一个搅拌器，然后跟一个刮刀就可以了，就可以完成这个蛋糕，超简单的耶。对，那另外一个呢，我们就可以开始做了，我们就把枫糖、枫糖浆就倒进这边。其实我觉得枫糖浆它也有一点点焦糖的香气，然后它又有蜂蜜的蜜香。对，我觉得小朋友会很喜欢吃。嗯，对，因为小朋友每次就是在吃松饼的时候，都可以淋非常多非常多。对啊，因为我觉得枫糖它的味道就是焦糖味的蜂蜜，对我来说啦。是。对，它就有很有那种综合那两种的滋味。这个枫糖啊，就是不适合再加上就是大家所熟悉的就是香草精了。对，就是大家有时候在做蛋糕的时候会加上香草精，但是因为枫糖本身，我就是要这次的设计的这个蛋糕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一个枫糖的味道，所以加上香草精的话会强调一个枫糖的香气，会破坏它的味道吗？对对对对对，这边就是不要乱加哦。然后接下来就把就是酸奶，我们也是一起加进来。好，这时候呢，我们就先把就是打均匀。哦，就这样子就开始搅拌，拌均匀。那要拌到什么样的状态呢？就是你会拌到就是看不到酸奶的颗粒。对。有点像奶茶色。是。对。那酸奶其实通常在咸的料理也可以哦，就是如果大家喜欢吃，比如说沙拉的话，然后酸奶其实可以拌很多东西。啊，对，酸奶哦，对，拌沙拉。对，对对。那所以就是你可能买一罐酸奶，然后你可能不一定是蛋糕可以用完，那么你在就是吃别的东西的时候，你也可以拿它当就是酱。对。那所以就是拌到这样子，就是你看不到就是白色的那个酸奶的颗粒就可以了。那我们就加上就是砂糖。砂糖。盐巴也要一起下吗？是的。然后也是把它就是搅均匀。要搅到什么程度呢？就搅到就是砂糖就是刚刚粗粒的声音变得到就是你变成是细的声音，这时候就可以了。因为刚加下去的时候会那个刷刷刷刷刷刷的声音很大声。对对。那其实就是搅到现在呢，就是一下下而已，大概不用到5分钟，那砂糖的那个颗粒就会开始变得小。对，那这样子就可以了。可是我们不是要把它搅到完全融化？对，不可能搅到完全融化，因为底下是没有温度的嘛，所以搅到就是稍微比较变没有声音。
成泥了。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把蛋，然后分三次加来加进来，因为总共是三颗嘛，所以就是一次加上一颗。嗯哼，好，谢谢。所以我们今天的蛋不用去打发它哦，不用，因为我发现它在好后面的程序才加进去哦。对，跟我们过去做蛋糕的那个程序不太一样。不太一样。那这个东西很适合，就是比如说家里比较没有那么多的器具，那你可能就是有打蛋器，然后又有刮刀，这样子其实就可以来做了。也不用担心说会很费力，就也不用电动的，对不对？是。再加上第二颗。而且我发现它的蛋啊，好容易就融进去了。对，因为这边全部都是湿性的材料，完全没有任何的油，所以我们不用担心说会油水分离，因为以往我们加蛋的时候会怕是油水分离的状况，那这边的话其实都还没有任何的油出现，所以它就很容易就是很容易就进去吸收了。对啊，不然那个蛋每次跟奶油都超难拌的。对，就觉得要分好多好多好多次。好，所以我们三颗蛋呢，现在都加到我们的枫糖浆里面了。是，那大家可以看一下，就这样子，然后后来就是搅拌均匀。这样就可以了。目前看起来有点像布丁液，对不对？是。如果直接拿这个去烤，它就会变布丁嘛。还要加玉米粉。对，布丁还会有一个玉米粉，要需要它凝固的一个动作。是。那这时候我们就一口气的就把我们的就是粉类就是加进来。油是在最后面才加的。对。好，粉类记得我们是先过筛好了。对。好，这个时候就可以来。拌这个这样子的粉类，因为我们的面糊没有打的起泡嘛，对不对？是。所以这个拌盒的动作也需要小心翼翼吗？这个的拌盒动作就不用像是如果有蛋白啊，还是说就是全蛋的那个打发的那个起泡需要这么的小心。对，但我们还是习惯是说就是顺的方向就是搅拌，然后是希望可以就是说每一个地方我们都充分的就是搅拌均匀。但这个方面就是。其实就算你没有搅拌，就是没有刮到的话，其实你可以用木匙也可以。对，因为其实真的很多就是美国的，就是妈妈都很会烤蛋糕，他们一根木匙就可以做非常多的蛋糕，非常多的东西。对对。那老师有发现啊，其实很多人可能在搅的时候，会在前面的步骤会出现像这样子粉粒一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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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这要怎么样把它搅得均匀？还是它没关系？好，如果就是大家有就是出现就是这个状况，然后又是可能是刚开始在做蛋糕的时候，那这时候就是教大家一个就是比较偷吃步的方法，就可以稍微用就是搅拌器，稍微的就是让它就是搅均匀。对，但这个动作就是不能够太多，因为这样子会避免就是面粉会出筋。对，所以这个只能就是稍微帮你补救一下下。老师刚刚搅没有超过十次哦，只有几下，个位数而已。对。就是如果刚刚有发生过像我刚刚讲的，那其实用就是刮刀的话，它还是会变得就是很均匀。就大家可以看一下，就是多拌几次，其实它的那个粉粒会越来越少。然后就是一样就是锅边都是稍微注意一下。那还是拌到就是面糊有光泽。像这样子的一个状态，就是很好的一个状态了。那这时候就把就是我们的橄榄油，然后就可以加进来。那这个橄榄油就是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不用特地去买什么葡萄籽油啊，或者是其他的油，因为其他油的风味都太强了，像什么洛梨啊、椰子油那些都不用，就是家里的橄榄油就可以了。可是橄榄油有分好多种啊，什么 extra virgin 啊、pure 啊什么的，用我要用哪一种等级？不用用就是最好的那个等级，就是半沙了，不用用到那么好。对，因为等一下还是要进烤箱。对。所以就一次把它就是加进来。好。那这个在拌的时候就要小心了，就是我们希望就是油充分的被就是包进去，对。那所以就是在搅拌的时候要小心，就是我们是用就是翻过来切拌这样子的一个方式，切翻，哇，你看那个手势，对，非常的华丽。这样子比较容易，就是让油就是被吃进来，对，那这个地方就是不建议大家就是用打蛋器就是做这个动作。那老师，我刚刚为什么不在湿性材料的时候就把油进去一起拌一拌呢？因为如果油进去的话，就会产生就是等一下我们的粉会吃不进去。会这样子对，会。
因为你的东西都已经被油包覆住了，这样子就是材料的部分就会被粉，粉就会被油隔离掉了。对，所以油的话是就是在最后面，所以油记得要最后。是，好，那这样子我们拌到就是都有光泽了，然后其实好亮哦，也对，也非常亮。然后尾鱼可以闻闻看，哎，香，它有那个枫糖香跟酸奶的那个乳香，对，它有一个就是很棒的一个乳香味哦。那这时候我们就加上烤过的核桃，那烤过的核桃呢，就用170度，然后烤7到8分钟。那反正你烤箱也在预热，然后所以你就把核桃就是丢进去烤。那这个像是就是稍微再把它剥碎一点，用1/8的核桃，然后稍微就是剥碎，对，然后这时候就可以加进来。一定要先烤熟吗？一定要先烤熟，因为呢，台湾的天气很潮湿。那么核桃的话就是都是在放在冷藏做保存的，对，那它避免它有一个油耗味嘛，那我们从冰箱里面拿出来的时候，其实它会有一个冰箱的一个味道哦，对，会容易吸一些其他，因为毕竟核桃很干，对，那所以就是我们让它就是烤一下的时候，第一个是为了它的细菌不要生的东西加到我们熟的东西里面，那第二个是把就是冰箱的水蒸气给它烤掉，对，那这时候就是都拌好了，就充分的把核桃也都可以拌进去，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入我们的烤模。那烤模的话就是也跟大家就是说一下，就是这个是不粘的，然后底部是可以脱的，对，然后如果大家没有这种的话，就是可以涂奶油，然后撒上高筋面粉，再把它倒掉，对，这就可以防止它不粘。是，好，如果你的模型是不一样的话，记得要先做一个防粘黏的动作，或者是铺烤盘子，烤盘子也 OK， 但是尽量不要铺锡箔纸。对，因为锡箔纸的话会有化学作用产生哦，比较不好，对，比较不好。所以我们就把它放进去，大约是烤模的6分满左右，对不对？差不多，因为这个烤模其实是7寸的，对。那它做起来的话，7寸的其实我觉得还蛮刚好的，还不错。那如果大家喜欢葡萄干的话，其实可以加葡萄干。对，不会抢味道。不会。干果类就 OK， 干果类的时候是可以，但蔓越莓的话可能就不这么适合了啊，蔓越莓就不适合了。对，因为葡萄干的味道就是比较温和，但蔓越莓的味道就是它比较酸甜味比较明显，它比较明显。好，这时候就好了。烤模里面，然后呢，我们就可以请我帮我们放进烤箱里面。好。今天要烤多久的时间？今天大概就是烤25到30分钟，那还是要依照就是大家的家里面的烤箱，然后来去做调整哦。那大概就放进烤箱，我们就可以等待了。好，待会我们的枫糖核桃蛋糕其实做好之后，还有没有记得还有一个材料我们还没用，就是香蕉。现在我手上呢就是已经烤好的蛋糕，然后呢我有一个问题要问丁老师，我们今天我记得没有打蛋打的手很酸。是，可是蛋糕一样烹得好漂亮哦。对，因为我们还是有加少许的泡打粉哦，所以它是靠泡打粉的那个烹的力量，对不对？其实就是还有面粉过筛啊，然后还有其实蛋，蛋虽然就是没有就是打得很发，但是我们还是有把就是蛋的那个筋性给打出来，那面粉啊，还有加上泡打粉，这些都是构成就是蛋糕还是会长大的原因哦。而且你从里面看，就是可以看到一点一点的核桃，其实呢。分布在我们的蛋糕里头，但是我们要完成最后的装饰，就是要运用香蕉登场了，对不对？没错。香蕉要怎么样去制作呢？香蕉的话就是我们就是斜切片，然后稍微就是煎一下，然后我们淋上就是枫糖。煎香蕉哦？对，因为法式的做法。没错。香蕉呢跟枫糖其实很配哦，那就是稍微就是我们就是用刚刚就是黑皮的香蕉，这时候就是会比较香。所以香蕉今天有新欢了，它不用再跟巧克力搭档了，对，没错，先跟枫糖搭档。好，所以我们就稍微把它切斜片之后，对，然后就是放到锅子里面。那锅子里面就是什么都不用加哦，但是锅子就是要烧热一下。那是我们只是稍微就是把香蕉的表面就是煎到是上色。我需要特别挑厚一点的锅子吗？要。对，不然的话很容易就是会烧焦掉。对。
那冒烟其实很正常哦，就是因为香蕉它本身就是有糖分，嗯，对，所以它这样子的话就会变成有一点就是焦化的作用。香蕉煎起来就是这样金黄金黄的，嗯，对，大家就可以看得到，就它也会有焦糖的效果在上面，没错。嗯，那其实煎香蕉就是很快哦，不要切得太小块，不然会变成香蕉泥了。嗯，对，就还是要让它有完整的一个那个片状的感觉。对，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淋上就是枫糖在里面，分量外的枫糖吗？对，分量外的枫糖。嗯，然后这时候就可以拌一拌。哦，下去之后好香哦。对，嗯。那这时候香蕉都是有裹上就是枫糖咯，嗯，然后就是刚刚香蕉也被煎到有味道出来了，嗯，这时候香蕉就变得非常好看，这时候是可以拿来做装饰用，这样装饰就好了，没错，好简单哦，对，嗯，好，裹一片在上面，哇，而且它放在上面就会这样子，就是闪亮亮的感觉，对，对。简单的装饰，这个蛋糕就变得好像那种法式餐厅的那种就甜点哦。嗯，因为最后一道的话就是我们用热的东西就是装饰上来的。嗯，对。枫糖核桃蛋糕有哪一些材料跟做法提醒呢？先一起来回顾一下喽。枫糖核桃蛋糕用到的材料有枫糖浆1/2杯、酸奶1/4杯、砂糖1/4杯、全蛋3颗。低筋面粉1/2杯，泡打粉2小匙，盐巴1/4小匙，橄榄油1/2杯，核桃1/2杯，以及香蕉1根。做法的部分，将枫糖、酸奶、砂糖与盐巴搅拌均匀，之后加入鸡蛋拌均匀，接着将粉类过筛之后拌入备用，把湿性材料分次加入干性材料中拌均匀。最后加入橄榄油，拌匀成面糊，加入核桃，放入烤箱当中，以上下火接180的温度烤约30分钟即完成。哇，接下来我要来试吃了，上面的酱料还是有点热的，是，我想要先吃蛋糕的部分。嗯嗯，好湿润哦，对，它甚至有一点那个黏黏滑滑的感觉耶。嗯，所以在烤这个蛋糕的时候，就是要特别注意，就是时间。嗯，就如果我们通常的话，就是在家里做蛋糕的话，就是可以拿就是牙签稍微就是擦一下，它还有一点点粘黏的时候，你就要赶快把它拿出来，因为这跟平常的棒蛋糕不太一样。哦，对，因为这个东西我们就是要吃它很湿润的感觉，就是因为我们刚刚有加上酸奶，所以烤焙的时间就是很重要，就可以吃到像鲔鱼刚刚说的，就是非常的湿润。嗯，然后它很湿润之外呢，我觉得它的那个枫糖的那个枫香是淡淡的一个那个衬在那里面的那个感觉，但是呢，你如果沾到上面的那个香蕉枫糖的酱料啊，它又是一个比较浓郁的一个甜香跟香蕉的那个果香味在上面。不要再把枫糖浆冰在冰箱里头了啦，其实它拿来做蛋糕是非常好的一个选择，对不对？今天也要谢谢老师呢，让我们运用了这样的一个这个材料，希望大家自己在家里也要动手试试看哦。今天谢谢老师，也谢谢观众朋友，我们下一拜见喽，拜拜拜拜。